泊秦淮，杜牧。烟笼寒水，月笼沙。夜泊秦淮近酒家，商女不知亡国恨，隔江犹唱后庭花。译文：迷离月色和青烟笼罩着寒水白沙，夜晚船只停泊在秦淮河边，靠近岸上的酒家，卖唱的歌女不知道什么是亡国之恨，隔着江水仍在高唱着玉树后庭花。注释：选自冯吉吾樊川文集卷四，上海古籍出版社1978年版。秦淮即秦淮河，发源于江苏句容大茅山与历水东庐山两山间，经南京流入长江。相传为秦始皇南巡会稽时开凿的，用来疏通淮水，故称秦淮河。泊，停泊。商女，以卖唱为生的歌女。由，副词。还，仍然。后庭花，歌曲玉树后庭花的简称。南朝陈皇帝陈叔宝及陈后主溺于声色，作词曲与后宫美女寻欢作乐，终至亡国，所以后世称此曲为亡国之音。